保险吊今天又闯祸，太恶心人了。不知道什么时候吃了一嘴的屎，想喂它的时候才发现，这家伙可能也觉得不好意思面对镜头，一个劲儿的躲，不让我拍它。后来发现客厅和卧室的地板上都有它拉的屎，还被我踩了2脚。太过分了！哎呀，这家伙嗑完屎还若无其事的到处爬，一点悔改的意思都没有。给它放到水里，自己可能也把自己恶心到了，都吐了。这个毛病啥时候能改？